这村里的人好像比上次来时更少了。哎，石大娘来了，我们去问她吧。啊，是你们，路通了。嗯，什么路？你们是怎么进村的？对了，你们上次就是驾着块会飞的石头走的，太好了！快用你们的石头带村里人离开，快！石婆婆，您可否先把情况详细说明清楚？不错，否则我们为何莫名其妙便要帮你？好吧，前些年我们在陷龙坑里挖出了个奇怪的水球，每到月圆那天，那水球都会显示出一些画面，一起挖出来的还有面玉璧，是当年镇压陷龙坑恶龙的那个道人留下的，说这水球是什么神力的投影，可预示未来。村里人都是听着恶龙的传说长大的，看到这玉璧流书，有不少人当时就信了这水球有神力。后来有天，水球显示有个地方遭了蝗灾，几个月后有人路过村子，提到当地前些时候确实蝗虫过境，从此村人都把那水球叫做天启泉，经常去参拜它。偶尔显示出跟我们村子有关的预言，大家也都深信不疑。天启泉，就在你们上次走的那天，这天启泉显示了这个村子被陷龙坑飞出来的恶龙烧毁的景象。哎，故事里不是说那龙被镇压住了吗？按那块玉璧所说，那道人当年没法干掉恶龙，只能设法把它镇压几百年，但他留了个后招，就在那边浮空峰的顶上，道人留下了屠龙术法，恶龙醒后只要把它引过去，就可以用那术法把它干掉。这都不知道多久前的事了，那术法还在吗？以前有好奇的人爬上去过，上面是有些奇怪的东西，可我们根本看不明白。后来这事儿也就没人在意了。听说村子要被毁后，村里人心惶惶，我又想起了那个术法，于是打算再找几个人到浮空峰上好好看看。谁知预言出来后，大概是那龙快醒了，隔几天就会闹出些动静来。就在出发前一天晚上，半夜忽然一阵地动，第二天早上，我们发现出村的路被山上的落石堵住，我们被困在村里了。那把石头挖开就好了呀。我们当然有挖，可刚挖了几天，又来了一阵地动，结果一块更大的石头砸到了路上。从那天起，村里人就不去挖路了，一个个缩在村里等死。我跟他们说，我们挖了一辈子山，会连一条生路都挖不出来。他们却说，上天预言我们要死，那就算我们挖山再厉害，肯定还是要死的。事情我已经都告诉你们了。之前卖晶石给那什么邪教，是老太婆不对，可村里人什么都不知道。你们有那会飞的石头，就帮个忙，把村里的人都运出去吧，我老太婆求你们了。明姑娘，人命关天，我们就先借出运来石吧。多谢，我这就去叫村里人赶紧收拾准备。趁他们收拾的时间，我们去陷龙坑看看那天启泉吧。在吴垢下方出现这么个预示未来的东西，太奇怪了。
素荷把我们扔到矿洞入口，说不定就和这有关。那山中可是有一条恶龙哦。要是遇见那条龙更好，我们就在它作乱前除掉它。好，不管怎样，我不想再看见有人受伤死亡了。我也不想。我就知道。这就是天启泉吧？啊！明秀姐的药环发光了。只是个幻想，但这感觉与无垢的灵力很相似。小秀儿，天地有九泉，其一名无垢，高悬天上。此山中有洞天，无垢之力投影于此。月圆之时，或现未来之貌。应龙觊觎无垢灵力，无界灵脉之力振其于此。应龙势强，无以500年为期，削其气焰。500年后，封印将解。无疑屠龙之术于浮空峰上。当其时，若应龙再度作恶，可以此术灭之。无垢之力投影于此。原来如此，此处正是无垢的正下方。无垢之力受此地特殊的风水地形影响，在这洞中形成了一个小小的投影，便是这水球。无垢本可预见未来，月圆之日，天地灵脉灵力最盛，无垢所见，由这水球显现出来，变成了村人口中的天启。好想看看显示预言时的情景。那这么说，这水球预言村子会被应龙毁掉的事，也会成真了。预言，这村里的人就跟以前的我一样，盲目的相信预言，连自己都不相信了。应龙乃是上古凶兽，非我们所能力敌，此事还是就此作罢吧。我无法见死不救。没有这御笔流书，村人也不会那么快就相信这水球的预言。你预言不就是还没成真的事吗？我们是活生生的人，为什么要被预言这种虚无的东西绑住？我们去除了恶龙吧，让村里人看看盲信预言是件多么蠢的事。你为何如此激动？这不会是那条龙要醒了吧？糟了，那面玉璧恐怕也是应龙封印的一环，玉璧被毁，正促使了应龙的苏醒。好大！我们要在这里跟他打吗？不，我们引他去浮空峰。现在只有寄希望于屠龙法术了。500年了，凡人们都去死吧！
术法在哪儿呢？以法力应可将其激活。那是，应龙，又见面了。哦，是你镇压了我500年的可恶凡人。我们成功了，恶龙就快被消灭了。不对，这法术恐怕还不够强大。愚蠢的凡人，你料不得我竟提前出困了吗？哼！多亏你们破坏了御冰风雨，让我提前脱困。我的回报就是赐予你们死亡。逆鳞之城。圣圣，没事吧？圣圣，没事吧？逆鳞之城。小心！扰乱敌人的阵脚。有伤。逆鳞之城。好强！难道苏荷说的就是这件事？我的举动反倒使得预言成真，我会死在这里。不，预言只是预言，它能不能成真，还要看人。都别发呆啊！这条龙已经被压了500年，他现在就是个残废。我们要是输给他，不是太可笑了？好大的口气啊！狂妄的家伙！力量好像在流失，
他好像忽然变弱了，看来屠龙法术还是伤到了他。好机会！逆鳞之城。逆鳞之城。应该打败他了吧？是什么在吞噬我的力量？杀了你们！这龙真讨厌，快点消失就好了。石化了！啊，吓死我了，还以为会死呢。好奇怪啊，怎么突然变成石头了？这情形和邪教徒有些相似。以前我们不是在矿洞里遇见过邪教的人，说不定是他们对这龙做过什么手脚。或许吧。恶龙祭除，我们先回去告知村人这个好消息吧。怎样？完全石化了。应龙的生命力深入此地矿脉数百年，方才形成龙晶。如今应龙既死，今后再无龙晶可采了。还好我们早在应龙身上放入了起魂珠，激发他的生命力，加快龙晶形成。之前收集到的龙晶已够御界书运行一阵。不过其真不愧是祝宇的女儿，竟能驱使起魂珠吸进应龙生命力，令他石化，让这村子免于被毁。这不是很好吗？
那还要多亏你适时助了他们一臂之力。保护齐和岳金钊的性命安全，不也是老大交代的任务吗？别油嘴滑舌了，既然并未惹出事端，救下那些村人也是好事。对了，二姐，说起来，3年前齐从玉界书失踪，之后祝宇感应到他在这附近，我们和林渊、硕玄一起前来查探情况，也是因此才发现龙晶。前2日他们去了泉脉，之后重新出现，又是在此地，这恐怕不是简单的巧合吧？齐的力量如此不稳定，是否还是把他们带回玉界书监管为好？此外，我们还需取得齐的血。刚才怎么回事？恶龙怎么忽然从山里飞出来了？石婆婆，你们别担心，恶龙已经被我们除掉了。真的？好，太好了！我们得救了，太好了！刚才大家看见龙，都害怕的躲起来了，快去告诉大家这个好消息！龙是死了，可那块堵路的巨石还不知道要多久才能挖开，道路不通，这村子还是断了生计呀。那个挖路的话，我可以帮忙试试。好，这下我们要继续挖开通路，就方便多了。其实豆包刚才也没出多少力，石头就碎了。我想你们自己挖，恐怕也用不了3、4天就能挖开。这么说，我们当初要是没放弃，那早就能脱困得救了。原来是这样，我们却因为相信了天启泉的预言而自暴自弃，反而差点真的死在这里。天启泉的预言之前基本都成真了，再加上山崩堵路的事儿，大家觉得这次肯定是命中注定，难逃一死也很正常嘛。是吗？有人跟我说过，预言不过是一种可能，如果有足够的决心和力量，人也可以掌握命运的方向。人如果不是自己想死，哪是那么容易死的？不管怎样，我不想再看见有人受伤死亡了。我也不想。我就知道。这就是天启泉吧？啊，林秀姐的药环发光了。只是个幻想，但这感觉与无垢的灵力很相似。小秀儿，天地有9泉，其一名无垢，高悬天上。此山中有洞天，无垢之力投影于此。月圆之时，或现未来之貌。应龙觊觎无垢灵力，无界灵脉之力振其于此。应龙势强，无以500年为期，削其气焰。500年后，封印将解。无以屠龙之术于浮空峰上。当其时，若应龙再度作恶，可以此术灭之。
无垢之力投影于此。原来如此，此处正是无垢的正下方。无垢之力受此地特殊的风水地形影响，在这洞中形成了一个小小的投影，便是这水球。无垢本可预见未来，月圆之日，天地灵脉灵力最盛，无垢所见，由这水球显现出来，变成了村人口中的天启。好想看看显示预言时的情景。那这么说，这水球预言村子会被应龙毁掉的事，也会成真了。预言，这村里的人就跟以前的我一样，盲目的相信预言，连自己都不相信了。应龙乃是上古凶兽，非我们所能力敌，此事还是就此作罢吧。这村里的人好像比上次来时更少了。哎，石大娘来了，我们去问她吧。啊，是你们，路通了。嗯，什么路？你们是怎么进村的？对了，你们上次就是驾着块会飞的石头走的，太好了！
快用你们的石头带村里人离开，快！石婆婆，您可否先把情况详细说明清楚？不错，否则我们为何莫名其妙便要帮你？好吧，前些年我们在陷龙坑里挖出了个奇怪的水球，每到月圆那天，那水球都会显示出一些画面，一起挖出来的还有面玉璧，是当年镇压陷龙坑恶龙的那个道人留下的，说这水球是什么神力的投影，可预示未来。村里人都是听着恶龙的传说长大的，看到这玉璧流书，有不少人当时就信了这水球有神力。后来有天，水球显示有个地方遭了蝗灾，几个月后，有人路过村子，提到当地前些时候确实蝗虫过境。从此村人都把那水球叫做天启泉，经常去参拜它。偶尔显示出跟我们村子有关的预言，大家也都深信不疑。天启泉，就在你们上次走的那天，这天启泉显示了这个村子被陷龙坑飞出来的恶龙烧毁的景象。哎，故事里不是说那龙被镇压住了吗？按那块玉璧所说，那道人当年没法干掉恶龙，只能设法把它镇压几百年。但他我无法见死不救。没有这玉璧流书，村人也不会那么快就相信这水球的预言。你预言不就是还没成真的事吗？我们是活生生的人，为什么要被预言这种虚无的东西绑住？我们去除了恶龙吧，让村里人看看，盲信预言是件多么蠢的事。你为何如此激动？这不会是那条龙要醒了吧？糟了，那面玉璧恐怕也是应龙封印的一环，玉璧被毁，正促使了应龙的苏醒。好大！我们要在这里跟他打吗？不，我们引他去浮空峰，现在只有寄希望于屠龙法术了。500年了，凡人们都去死吧！拦住他！看，你想害了村里的人吗？留了个后招，就在那边浮空峰的顶上，道人留下了屠龙术法。恶龙醒后，只要把它引过去，就可以用那术法把它干掉。这都不知道多久前的事了，
那术法还在吗？以前有好奇的人爬上去过，上面是有些奇怪的东西，可我们根本看不明白。后来这事儿也就没人在意了。听说村子要被毁后，村里人心惶惶，我又想起了那个术法，于是打算再找几个人到浮空峰上好好看看。谁知预言出来后，大概是那龙快醒了，隔几天就会闹出些动静来。就在出发前一天晚上，半夜忽然一阵地动。第二天早上，我们发现出村的路被山上的落石堵住，我们被困在村里了。那把石头挖开就好了呀。我们当然有挖，可刚挖了几天，又来了一阵地动，结果一块更大的石头砸到了路上。从那天起，村里人就不去挖路了，一个个缩在村里等死。我跟他们说，我们挖了一辈子山，会连一条生路都挖不出来。他们却说，上天预言我们要死，那就算我们挖山再厉害，肯定还是要死的。事情我已经都告诉你们了。之前卖晶石给那什么邪教，是老太婆不对，可村里人什么都不知道。你们有那会飞的石头，就帮个忙，把村里的人都运出去吧。我老太婆求你们了。明姑娘，人命关天，我们就先借出运来石吧。多谢，我这就去叫村里人赶紧收拾准备。趁他们收拾的时间，我们去陷龙坑看看那天启泉吧。在无垢下方出现这么个预示未来的东西，太奇怪了。素河把我们扔到矿洞入口，说不定就和这有关。那山中可是有一条恶龙哦。要是遇见那条龙更好，我们就在它作乱前除掉它。好。